整个台湾社会已经被排山倒海的绿色的舆论所塞满了。他们把李珍秀除名了。什么叫除名？就是把李珍秀开除党籍。大家好，如果要列举台湾社会最近最火红的3件事情，其中有一件一定是李珍秀事件。李珍秀是谁呢？李珍秀是大陆湖南省的人士。1993年她嫁到台湾来，所以她在台湾社会生活已经有30几年的时间，可以说是老台湾人了。她也领到了台湾正式的身份证，而且平常他对于陆配的事情也很关心，所以在整个陆配的圈子里面，他逐渐成为了一号人物。所以后来被民众党看中了，他成为了民众党不分区立委的候选人。在今年的2月1号，他成功的进到了立法机构，他成为了民众党的不分区立委。大家原来对李珍秀抱有很高的期待，不只是我们，连柯文哲对李珍秀都是有很高的期许的。为什么呢？在台湾社会里面有将近40万的陆配，可是你知道，在早期国民党的反共教育，到现在民进党的台独教育，台湾的人民对大陆是有一些戒心，当然也带有歧视，喜欢用有色的眼镜来看大陆的人民。也因为如此，所以不可讳言的，近40万的陆配在台湾的社会里面是受到不公平对待的。所以当时柯文哲的想法，或者叫做柯文哲的初心吧，就是要在民众党的立委里面要提名一位作为陆配的代言人。当然了，他可以帮助陆配来发声，帮助陆配讨得公道，也帮助陆配来争取福利。而自自然然的，民众党与40万陆配之间就可以建立了绵密的互动，所以就能争取到陆配以及他的家庭的选票。这应该就是柯文哲当年要提拔李珍秀的初心。李珍秀也不负众望，我说过了，在2月1号他进到了立法院，可是紧接着排山倒海的攻击来了。一开始这个排山倒海的攻击是由赖清德当局所发动的，他攻击李珍秀，说李珍秀双重国籍。可是李珍秀有双重国籍吗？当然没有啊，因为依照台湾的法律，现在两岸是一个中国，2个地区，一个地区叫大陆地区，一个地区叫台湾地区，一个中国2个地区，而不是2个国家。所以李珍秀哪有所谓的双重国籍的问题呢？而民进党就用这一个
违反法律的理由去攻击李珍秀，甚至逼迫李珍秀要辞去立委，也对整个社会制造了错误的讯息，甚至到后来把李珍秀硬是扭曲，说李珍秀就是大陆派到台湾的共谍，还给他了一个封号，叫做共谍立委。更惨的是，李珍秀不是已经成为立委了吗？他在立法机构里面，他当然可以去质询民进党相关的官员，他当然可以调阅民进党政府里面各单位的资料。这两个权利，质询权跟调阅权，是立委拥有的天职啊！可是民进党当局硬把这两个权利给剥夺了。上至行政院长卓荣泰，下至大大小小的官员，大家都不接受李珍秀的质询。李珍秀每次上台就是对着空气质询。李珍秀向各单位要求调资料，没有单位理会他的。在这种情况之下，李珍秀这个立委做得非常的窝囊，甚至民进党也不称他为立委，民进党只称呼他叫李珍秀女士。那既然政策如此，那下面的绿媒，下面的台独媒体，还有一堆的名嘴，一堆的网红，当然成为跟屁虫了。大家一起跟班的去围剿李珍秀，各种羞辱他的言辞，各种诽谤他的谣言都出现了。在这一种整个社会沸沸扬扬在攻击李珍秀的冲突浪里面，你即使正常人也受不了啊！李珍秀开始沉不住气，他开始反击。可是你知道，台湾的媒体90%以上都被控制在民进党的手里头，他们假装好意的去问你李珍秀，李珍秀还很高兴的以为说他的媒体的曝光度增加了，他的网络上面的流量声量都提高了。其实都是绿媒跟独媒在给他挖坑啊，他们在引诱李珍秀口不择言的，言多必失的去骂民众党台面上的人物。当然了，民众党现在最重要的两个人物，一个是柯文哲，一个是黄国昌，他就是引导李珍秀去骂柯文哲，骂黄国昌，甚至连要选新竹市长的高虹安都被牵扯进来。但是李珍秀不自觉，他毕竟是一个初入政治丛林的小白兔，他毕竟是个政治菜鸟，他不知道他已经掉进了民进党的陷阱里面，正准备把他当成枪使，他就利用李珍秀要来毁灭民众党，从而毁灭蓝白合，来使赖清德2028年连任的主力消失。这就是民进党的阴谋诡计。这时候因为事件闹得太大了，成为每天新闻的重心，民众党的中央紧张了，所以召开中评会，准备处分李珍秀。按理来说，李珍秀之所以会闹上纠纷，
不是因为什么双重国籍，双重国籍的问题我说过是个假议题。真正的李珍秀要被处分的部分，是因为他口不择言，攻击到党内的同志，所以这个口舌纠纷，大部分处理的方式就是停权处分3个月、6个月，最多停权处分1年。但是停权不是开除，只是你已经丧失了在党里面投票的资格，你仍然保有你立委的席位，你仍然可以安安稳稳的做满你还有2年的立委。按理来说，如果我是中评会的主席，我就会这样处理。可是问题是，整个台湾社会已经被排山倒海的绿色的舆论所塞满了。民众党的中评会最后的处分方式，要比刚才我所说的要严厉许多。他们把李珍秀除名了。什么叫除名？就是把李珍秀开除党籍。李珍秀现在是民众党的不分区立委，一旦被开除党籍，他的立委的席位就没了，也就是等于顺顺利利的让李珍秀缴械投降。李珍秀怎么受得了呢？他2月1号刚刚做了立委，结果质询没有人理他，调阅资料也没有人理他。好，那现在才不到2个月的时间，他就被撤销了、取消了、除名了立委的资格。这个在台湾的政治史上可以说是第一次出现的。这对于李珍秀个人来说，当然是莫大的侮辱啊！李珍秀生气了，他开始反击，而这时候民进党捡到枪了，所以这时候所有的绿色媒体把李珍秀当成政论节目的香饽饽，大家排队请专人陪着李珍秀，他成为在电视台里面政论节目最抢手的主角。而李珍秀突然得到这样的荣宠，他也乐昏头了，所以每天穿着名牌的服装，带着名牌的包包，然后上绿色媒体的节目侃侃而谈。当然在绿色媒体的主持人的诱导之下，他就开始挖民众党的内幕，知道的也挖，不知道的也挖，东挖西挖的结果，这个风波被搞大了，既伤了民众党，又伤了蓝白合，当然也波及到国民党自身。最重要的是，这些绿色的媒体还去引导着李珍秀去谈什么？去攻击大陆，去批评陆配。这些表现都是李珍秀成为一个高度被争议的人物。这个风波真的越来越大了。我不认识李珍秀，但是我真的很疼惜有一个陆配能够进到立法机构里面担任立法委员，帮陆配发声。毕竟台湾有将近40万的陆配，在台湾社会里面是需要有个代言人，是需要有人帮他们争公道，帮他们争福利的。李珍秀本来是一个很好的角色，
现在这个很好的角色，反而变成了是一个制造纷争的争议角色。我心中真的感觉到万般的不舍。我要劝李生秀，回到你的初心，用你现在的知名度，用你现在的流量跟声量，你为台湾的陆配来发声，为两岸的和平发展来贡献。尤其你熟悉台湾，你也熟悉大陆，你可以扮演一个和平的桥梁啊，你可以帮助两岸做许多有意义正面的交流活动啊，这才是李生秀应该走的正道。李生秀赶快回到正轨上吧，不要再成为被民进党、被绿媒、被独媒所利用的一把刀吧。今天谈到这个地方，更精彩的内容，下一集里继续的说。